可冬天就来了。这个国家公园的主题是什么？这个国家公园的主题是瀑布，全加拿大境内最高的一个瀑布就在这里，叫做达卡考瀑布。只是没有办法去了，因为那个要小车才上得去，大车这个就上不去了啊。旁边那个在结冰，这还踩不上去。路易斯湖大概下个月就会结冰，就可以踩上去了。冬天路易斯湖是一个红色的滑冰场，城堡饭店它会把它规划做成一个这个滑冰场。那我说，全加拿大海拔高度最高的瀑布在这个地方，在这个优赫国家公园，可是不是最大的。全加拿大最大的一个瀑布，有没有人知道叫做什么瀑布？在东岸。通常问到这里哦，大概大家会有两个答案。我问一下各位，考一下大家好了。你觉得这个瀑布加拿大境内最大的瀑布在东岸，在美国跟加拿大境内叫做尼加拉瓜大瀑布的，请举手。刚不是有回答吗？现在不敢举手。你觉得叫尼加拉瓜大瀑布的举手。好，谢谢，大概15-20位，请放下，谢谢。